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鄂东男孩。有个山里的老乡给我说他家电视有问题，我现在去帮他瞧瞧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凉一腰，只有没得在屋墙。哎，那电视手套都多了，吃苦了这里。那个电视好像有点问题，手套开出门子。我没呀。你要你那么多不多少买新的？咱要多少买新的就不晓得。你要多少还得喊我这边小孩量下子。大概他开出门子手套了啊，这里。手套能开出门子了他们再小，要是用这钱再重新买有用钱，他们就回来打人了。那看新人，人家说费要晓得晓，你说不晓得不晓哎。但是那开出支付了，这个是有点包了哎。开出支付了都3000块。他要买新的是吧？不晓得他噻，那光光不能修啊。能帮两那个洗衣机在这个这噻，这个在的。那都书没干嘛不嘞？哦。那是哪头染的？我试试。没放到什么不嘞？是哪头染的了？你买的新的哦？买了嘛几十啊？没几多是。几多啊？我就是说我的儿。买几多是吧？没几多是，年里买的。年里买的？年的是吧？春年的几月份啊？6月干哈？6月干了。6月是6月干买的话，老子不懂。不管是好的还是坏的，我都不懂。因为如果是坏的，一年制的，可以到时候免费的帮搞。工人拿的免费。如果嘛超过1年，那是都叫没问题啊，我都放干了，我真不能。那是我这个嘛按在这边儿是。你再洗的时候你再试一回噻，要是有问题你到时候联系我，那个有时候再多那个电话。那么他这么烦。你要电视机，你多少买新的不晓得，反正你是等买了电视机这事儿，你再来看我嘛地方，我再给你打我。要点。你要买新的哦。这要是碰到咱不能谈嘛。要的呀，是这个电视机。咱们真跑你那就不过去。是的。但我要找那个数，这个电视不可能。本身是个好老的电视机，不么样的质量，那是个改房的那种新制的。其实不什么值得修，老实说。你要买新，叫他子，咱们正买个那个平板的，你要是光机了，我看也不像买几多的。就是了。你要是说在我看上了买多点，买个50、30的，你不会的。那你买了新的，你再看点放的，再放不到的时候再来帮我看。是联系俺不那样的噻。你看那个意见的，反正还要修不修上那个？
当场给他了不啦？你晓不晓啊？我反正不是有过嘞。我有过那是人个的，我那妈没是看到，我拿个西电视机的，这两人放到好的。哟，走到这比我西电视机放不到。哦，控制不连是吧？控制了它自个就跑了。对了。我晓得。一般的那种电视机，我基本上都是半飞一宿的。半飞一宿啊？那个我当那是催开试哈子。我鸟儿给它修了。哎，我试哈啊，修到那我就在那儿修哈子。我那儿修不到，我就只能半飞一宿。我这边退了的。这边聊这。出资是吧，老汉儿？这是退房子的。银两在这个边了是吧？银两的，你不老婆这那个是200倍。哦。他毛现在转了到了50嘛，吃那么得。哦，晓得。西电视机的，我说这简单了，我说简单了这另外东西给加上这标都不出。不会吧？不会呀。看他还会不会这个关了跳哦？哎的，要毛关毛跳，老子是好了。再也还不中了，我这半飞机搞好，这会还搞不好的会。这是什么老山是不是？自动关机呀，那还有问题呀，不是？还马上它又关了。那不是这个盆的问题，不是那儿的问题哦。对吧？看看它关不关？我估计还是阳关。背光或者主板有问题可能。我把这个盆都抱上。哎，还是阳。不是怎么样，是吧？啊？你这样子啊？不往那块走啊？啊？不往那块走啊？那么盘能走面啊？盘子要是盘错，可能要打好几盘。打好几盘了？那盘。我是怎么样去啊？70好价？不啊。不按我一块好价。这个价格在那边把价格呀，咱把价呢，价你单独给你说。哦，你价你单独怎么算？我说这下单子嘞，这不良。不良了，半天没事了，一半的天干不了，什么天哪干得了了？不怕买着拉倒的。把这简单的搞成那个玩意儿，这是好的，没得问题。这没得问题啊？没错误不了。关键是也是好的，是本错本儿，它还没错好。这是好的，好的。有搞头单子嘞。那是那门那我用过的，那是你干的还是？我修了的，就是修的。修啥子？我是好事儿的。那不单的嘞。那不修他们家那个栏破了，不得留着干不？挺危险啊！哪点修啊？不是。我们那个拉单的叫了。拉单了，妈这个公主凭狗啊这儿。不是好好的嘛，可以放。没点问题。开脱了嘞。脱了。哦，这儿可能有点那个。
去啊！我忙我去头了，我不去面了。你不去面了？我不去面了。那不然当着我的去啊？那我有想法了，我这不今儿不去面了。你不爱去面了？那大碗尽是肉，看这个瘦肉这么多，哎，哎呀妈呀，全是肉啊！我现在想吃点面里面挑。五花肉，我做好了不吃也不行。早吃完好的很饭。要得。方便倒一下，老一包一。包得很嘞，我吃饭本来也不重。那有泡嘛？这炒的晚上炒就这样了。哦，有泡吗？你不晓得哦？我不晓得，那懂啊？哎，那不懂，我按错了。我这个到有啥不到有哪儿有？你总忙按过事儿。妈，我不来炒就多了。炒绿啊，到时候。俺没得炒绿啊。人咋能熬夜去还要？当然这是这其俺们记好的。记好得很嘞，我这物理重视也是老师。这里有盘子的。要得。那个看到能想看着老子。我以为有个洗的盘看。晓得。